流线感十足的轻型机，水面上蓄势待发，加速起飞，在空中来回盘旋。这是中国大陆第一架自制水陆两栖运动型飞机“风铃号”。我们的水库、河流，还有湖比较多，那么有水上起降功能呢，可以摆脱一般一定要跑道起降的飞机。采用全纤维结构，机体轻盈坚固，耐用性高，维护成本相对低廉，时速可达220公里，续航力1000公里，最高飞行3500公尺。除了供玩家飞行搜藏之外，还具备救灾功能。为了让它的普及率更高，风铃号使用取得方便的车用9598汽油。那么我们的风铃号的设计生产呢，都是在这里完成的。都在这儿。对。那他们今天是在做什么呢？他们今天在安装起落架。生产基地内，技师的手忙个不停。目前风铃号功能还需要微调。初期毛一清其实只想要买一台私人飞机，不过市面上却没有任何一款他满意的，干脆自己造一台。从设计、研发、制造，毛一清修改了上千回合，直到成功试飞，足足花了10年时间。我们现在呢，已经差不多接近100架的订单了。那么整个价格呢，在轻型运动飞机里面呢是比较贵的，因为我们国内大概230万售价吧。那么在美国跟西方国家呢，大概是23万到25万美金。瞄准金字塔顶端客群，一架卖台币1035万。目前大陆轻型运动飞机市场正在起飞，飞机需求量大增，考照市场蓬勃发展，这一点毛一清早就料到了。在风铃号的驾驶舱里头有两个座位，每个座位的前方都有一个操纵杆，它是属于双座同步双操纵系统，它的功能呢主要是用于飞行教学。号称只要会开车，经过30个小时专业训练，就能轻松驾驭这款水陆飞机。近年来，随着大陆消费能力崛起，翱翔天际成为许多玩家们的追求目标。上海虹桥机场停机坪上，私人飞机停满满。根据数据显示，大陆私人飞机收藏家人数暴增，一年产值破兆人民币。目前风铃号首飞成功，正在等待试航许可，下一步大型水陆两栖飞机计划也将跟着启动，目标是能搭载20人以上，可以提供旅游休闲等商业用途，让水陆两栖飞机不只能为繁忙的空域解套，也将成为大陆顶级玩家的新宠。这一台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，放在家里面其实也都不占地方，而且呢3分钟可以生成4公升的水神，一瓶的电解液呢就可以生成200公升的水神。中天有独家的观众的好康，你可以上快点购。